大家好，我是淡淡时光。今天我们做炒蒜苗，生姜切丝，红辣椒切丝，蒜苗洗净，掐成6厘米左右的长段，香肠切片。热锅冷油烧热，下入香肠、姜丝，炒香。下入蒜苗，翻炒片刻。加入适量盐、胡椒、酱油、红辣椒丝，翻炒片刻。勾薄芡，淋明油，翻炒均匀即可。记得好好吃饭哦，心情愉快就是晴天。喜欢我的美食就请评论、点赞、关注，我们明天再见。